我曾把心埋在三生石下。你穿上凤冠霞衣，我将眉毛掩去，大红的漫步侧开了，一出这自戏。你演的不是自己，我却投入其戏，先手抚琴不能免俗的丝丝别生离。这支戏不过是全剧的几分之一，通常不会上演开始和结局，真是多了一种残缺不全的美丽，才没有那么多爱恨不如意。如果人人都是一出这支戏，把最璀璨的部分留在别人生命里，如果人间失去脂粉的眼里，还会不会有动情的言语？如果人人都是一出这支戏，在剧中尽情释放自己的欢乐悲喜，如果人间失去多彩的面具，是不是也会